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美食天堂。那我是 Cici。在上一集呢，我教大家如何做这个红油抄手，怎么煮，怎么吃。然后在这一集呢，我想要做稍微不一样的。这一集呢，我想要教大家几种不同包馄饨的方法。我们现在就开始吧。首先呢，我们就是把一个馄饨皮放在手心上，然后接下来呢，就是抓一点水在这个馄饨皮的旁边哈，然后呢，我们放馅，1茶匙的馅。第一种的馄饨呢，就是四方形的馄饨，这个非常的简单啦，就是把它4个角都捏合起来，完事喽。长方形的馄饨哈。第二种馄饨，我把它起名叫做长方元宝。我所谓的长方元宝呢，其实就是在这个长方形的基础上，把它给捏合。所以呢，在这个角这边呢，我们再把它给粘起来。所以这个呢，就是很像我们刚刚，其实是跟我们刚刚上一集的馄饨是一样的。这是我们第二种的长方元宝哈。第三呢是这个三角形的馄饨哈，1茶匙的馅料，然后把它折叠成三角形，这就是我们第三种的这个馄饨哈。第四种是什么呢？第四种我把它叫做是三角形的元宝，它到底长什么样子呢？长得呢其实就跟这个很像哈，在这个基础上呢，我们还是做一个三角形，然后下面2个角再捏合。好，现在呢我把它捏合起来了，粘，这个角就是在用湿它，然后这样子下来，看有没有很像是一个可爱的，其实还是我觉得它有点像一个可爱的帽子而且这边还有纱巾，有没有？第5种呢，我们要做信封饺子。信封饺子怎么做呀？1茶匙的馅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对折成三角形。这一次呢，我们不是往下拉，而这次呢，我们是这样子，这边放一点水哈，往里面这样子对折，有没有感觉像是一个小信封？好，第6种呢，我们要做的是意大利馄饨。意大利有馄饨吗？没有。这个名字呢是 Cici 我自己起的哈。然后之后怎么做呢？之后呢就是很像是把这个另外一片这个馄饨皮呢，再这样子给它捏起来。这个呢，我觉得就是很像是意大利的这个 ravioli， 而且它的也是黄色的，有加蛋，我们的也是黄色的，有加蛋，有没有？只是好像感觉比较大。好，这个我就不做第2次了，因为它非常的淡。好，其实呢，今天Cici我只准备了这6种馄饨，不过那一天呢，我突然间在一个餐厅里面看到了第7种的包法，然后其实我只是这样子瞄过去，我自己呢还没有试验过可不可以包，所以这第7种呢，如果我包的不好看，请观众朋友不要介意。那天我看到他们在餐厅里包的时候呢是这样子，然后它呢并没有放水哦。可是我觉得我还是应该要放一点水比较保险。好，然后呢，我觉得它还是一样放了1茶匙的馅料在中间。然后我看它包的时候啊是这样子，它几乎是对折哈，可是它不是完全对折，它这边有留一个口。然后那个阿姨呢，她在包的时候就是这样子一卷这样子。然后它包的呢，其实看起来就是有点像是一个口袋。那Cici我今天包的我知道有点丑，可是千万不要介意，我这个是看了一眼就学来的哈。好，我只是想给观众朋友看有这种包法。它呢长得是大概是这个样子哈，是要立起来呢还是站起来呢？好，把它站起来好了。那我再示范一下，真的吗？
哈哈哈！我刚刚这个摄影师啊，他说台湾都是包这样子的，原来台湾都是包这样子的，可是我包的特别丑，在台湾的观众呢，千万不要介意。如果你包的比我好呢，然后或者是你还有别的包法，也别忘了在我们 YouTube 上面留言告诉我。你们家或者是你们故乡或者是你们的地方是怎么包的这个馄饨？我Sissi还是觉得说这个袋子，我给它起名叫做袋子馄饨，好不好？它看起来真的有点像个袋子，而且这个和那个完全长得不一样，好吧，观众朋友。这就是我今天想要给大家看的7种不同包馄饨的方法。那就像我刚刚讲的，请在下面留言告诉我，或者是在 YouTube 上面留言告诉我们，你们家乡的馄饨到底是哪一种包法？是不是我Sissi今天没有展示了你们的馄饨呢？也可以跟我讲一声。那我们下集见喽，拜。